开门！新东家到了，速速开门！大小姐，信差3天前就到了，他们分明是给您下马威。门闭得越紧，说明里面的水越深。他想熬我的性子，那就让他熬。大小姐，您的身子……我没那么娇弱。青杏，你看这墙，这墙怎么了？清顺将这糯米汁砌成，高度逾1丈，墙角每隔5步留有一个暗孔，这是防御流寇的堡垒规制，绝非普通农庄。堡垒？那这庄子？这林渊庄的管事不仅有钱，还练了私兵。私兵？那咱们今天贸然过来，怕什么？既然接了这烂摊子，越烂我越有兴趣。青杏，拿纸笔。大小姐要画什么？画地形，敌暗我明，先记下外围布防。天寒地冻的，大小姐怎么提前到了？刘某未能远迎，太寒啊！提前？现在都快申时了，你们在里面装聋作哑吗？庄子几百口人，张嘴要吃饭。刘某正为春耕种子发愁，忙得脚不沾地。确实辛苦，大小姐体谅就好。庄子连年亏空，刘管事却穿得起城里锦绣河今年的新款水貂领，这发愁的本事很独到。大小姐说笑了，一件旧衣裳罢了。外面风大，请进吧。不过正房前几日漏雨，还没钱修，为了安全，只能委屈大小姐西边偏房对付几晚。偏房？我家小姐可是东家，没钱啊！大小姐若嫌弃，不如回城里去。这乡下苦寒，本就不是您该来的。放肆！怎么着，还想在刘爷的地盘上动刀子？我的人，轮不到你来拿棍子指着。偏房挺好，清静，带路。大小姐，请。赵刚，看地上的车辙，很深，而且轨迹一致，标准的4轮重载马车。一个缺钱买种子的农庄，用不上这种运载量的车。他们在往外偷运东西，不仅是偷运，你看那片旱地，地势比河道高出太多。春旱若至，颗粒无收。大小姐，我不懂种地，肥地为何不种？因为水上不去，他们宁可让良田荒废，也不愿花心思改进灌溉，把佃农逼到绝境，才好以极低的价格拿捏他们。你看那几个扫雪的佃农，面黄肌瘦，连件御寒的夹袄都没有。再看这些护院，鹿皮靴、细棉布内衬，步履沉稳。这刘德简直是中饱私囊的巨肚。无妨，吃进去多少，我要他连本带利吐出来。大小姐到了，刘管事说了，今晚只熬了些杂粮粥，一会儿送来，您早歇着。这怎么住人啊？四面漏风。位置不错，这里地势偏高，能俯瞰大半个庄子的后院，是个极好的观察哨。大小姐，他们今日被您下了面子，晚上恐怕会下黑手，属下今晚不睡，不用在门外守着。刘德是个精明的，他今天试探出我会武，今晚绝不会用枪，他会用更合理的方式逼我知难而退。大小姐，刘管事交代了，既然您是东家，这庄子的账目理应由您盘查，这是近5年的账本。明日一早，镇上钱庄的人就来收债。您的晚饭趁热。5年，这么多账，就算10个老账房一起算，3天3夜真是故意设局。明早要是算不清，这500两的债就要扣在大小姐头上了。属下这就去砍了那个老匹夫。砍人多没意思，既然他想在账本上做文章，我就用账本教他规矩。可是大小姐，您一个人怎么看得完？不需要看完，这种最低级的流水账漏洞百出。青杏、掌灯、赵刚，去后院摸清他们私粮库的位置。明早，我要让这林渊庄换个天。大小姐，这2笔，先记着，明日让他自己解释。孙掌柜，这么早劳烦您亲自跑一趟，实在对不住，庄子里实在没钱了。不过您放心，我们新东家昨儿个刚到，这500两的欠款，今日定能给您结清。这都什么时辰了，东家怎么还不露面？孙掌柜有所不知，这新东家是个娇滴滴的大小姐。昨晚我把这5年的账本给她送去过目了，她一个女子哪看得懂？估摸着昨晚哭了一宿，现在没脸见人呐。看不懂账，那我的银子找谁要？白纸黑字的欠条在您手里，她既然是东家，就得认账。若他拿不出钱，您就把这庄子的地契收走抵债。走，我陪您去西院偏房请他去。大小姐，您起了吗？镇上通达钱庄的孙掌柜来收账了。大小姐，
您若是不说话，刘某可就做主推门进去了。钱庄的人等着呢，这躲着不见人，可不是咱们东家的做派啊！刘管事，大清早的，火气不要这么大。大小姐，这5年的账本您看完了？看完了。大小姐果然聪慧过人，既然看完了，那对这500两的亏空定是没有异议了。孙掌柜就在门外，您看这钱……这位就是孙掌柜，进来坐吧，亲信上茶。大小姐，茶就不喝了，在下是个粗人，只认账本和欠条。林渊庄欠我们通达钱庄500两雪花银，今日是最后期限，您若拿不出钱，就休怪在下不讲情面，拿庄子的地契抵债了。孙掌柜放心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。不过在还钱之前，我要先跟刘管事理一理这账目。大小姐想理什么？这账本明明白白，一笔一画都是刘某亲自记的。天灾人祸，入不敷出，亏空500两，已经是刘某精打细算的结果了。你的账本记的是假账，而且做得很烂。刘某在庄子操劳半生，您初来乍到，张口就诬陷我做假账。孙掌柜可是见证，您若拿不出证据，刘某绝不答应。大小姐，在下也曾查过林渊庄的账面，虽然进项少，但并未看出明显破绽。您说这账是假的，可有凭据？孙掌柜看不出破绽，是因为刘管事用的是流水账，每日进出混杂在一起，时间线一拉长，确实难以核对。但我昨夜用了复式记账法，将所有类目重新归罗，交叉比例，漏洞什么借贷复式的？刘某听不懂。听不懂？那我就用你能听懂的话说。第一笔，乾元3年4月账册记载，春雨连绵，谷仓漏水，煤坏陈麦200石做销账处理，对吗？是，天在难挡，这有什么问题？可是同年5月账册上，至镇上酿酒坊得银50两的进现象记录，4月就已经发霉腐烂被销毁的麦子，你是如何把它卖给酿酒坊的？这可能是记录的时日写错了，或者是……第二笔，账册记载，每年春耕与秋收，庄子额外雇佣短工100人，每人每天工钱20文，持续30天，共计60两银子。这没错，庄子缺人手，不雇人怎么种地？但是我昨晚核对了账册后附录的农具损耗记录，雇佣短工的那几个月里，镰刀、锄兜等农具的损耗率与平时不但没有增加，反而下降了。这100个短工是空手在田里收割的吗？还是说这100个短工根本就是你虚构出来，用来套取那60两银子的空饷？刘管事，这农具的账你作何解释？农具是短工自带的，对，自带的。好一个自带农具！那么第3笔漏洞，刘管事听好，3年里你以购买石灰青砖修缮河堤为由，共计报销400两银子。但昨日我乘车进庄，河道两侧皆是原生的黄土，连一块青砖的影子都没有。虚报库号吃空饷，伪造工程。刘德，这5年下来，你通过各种手段从庄子上贪摸的银两不多不少，正好是1200两。好你个刘德，你不仅贪墨主家的钱，还拿我们钱庄当枪使，一派胡言！你一个深闺妇人，凭什么在这里胡说八道？我看你是为了逃避欠款，故意编造谎言陷害我。那张破纸算什么证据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这女人疯了，把她给我拿下！把桌子上的账本和那张废纸全给我烧了！找死！刘管事，账算清了，一共1200两，少一文，我就拿你的手脚来抵。大小姐，那我们钱庄的500两……孙掌柜稍安勿躁，冤有头债有主，这500两，刘典是会连本带利替林渊庄还清的。去拿绳子，把这几个人捆结实了。是，大小姐，属下这就把他们绑去后山处理了。胡闹！我们是正经商户，不是占山为王的土匪，动用私刑与他们。他们何意？属下失言。本朝律法第3卷第7条，侵吞主家财产超100两以上者，杖50，流放3000里。他贪墨了1200两，且涉嫌伪造账目，强占良田，这笔账自然该由县衙的官老爷来。我在县里是有头有脸的人，县衙的王捕头跟我喝过酒。你一个外乡人，就算把我送去，他们也不会动我。是吗？你挪用庄子的钱，去镇上打通关系的那些人情账，虽然做得很隐秘，但每一笔款的流向，我都清清楚楚地标注在了这上。这份账单一旦交到县令案，你猜是王捕头先保你，还是县令先拿你们开刀？大小姐高明，有理有据，按律办事，此等行事风范，在下佩服。只是，大小姐，属下找到了。进来。大小姐，属下按您的吩咐去后山库房查探了，不仅找到了他私藏的粮食，还在他外婶的院子里搜出了这个。这么多银子！孙掌柜，这是刘管事多年来辛勤积攒的现银，这500两的欠条，你可以结清了。
多出来的利息就当是这几日耽误钱庄生意的赔礼。多谢大小姐，日后林园庄若有需要资金周转的地方，通达钱庄大门，随时为您敞开。在下告退。大小姐，这些是什么？地契吗？是阴阳气，把刘德和这几个护影全部押送到县衙，连同这份贪墨的证据一并交给县令。是。轻刑，去敲响庄子前院的铜钟。我要让林渊庄所有的佃户，半个时辰内全部到打谷场集合。新东家有令，所有佃户半个时辰内到打谷场集合。刘管事真被绑了，那新东家什么来头啊？老实点，县衙的路还长着。听说了吗？刘管事被绑了，送官了。这位新来的女东家是个狠角色，走了一个八波，又来一个活阎王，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诸位，我乃林渊庄新任东家楚金哲，今日召集大家来，不为收租，只为算账。李大善，上前来。东家。乾元2年逢大旱，李大善为求活命，向庄子借陈麦5头，契书上写明年息3分，对是不对？回东家的话是对的，可是刘管事说那是利滚利，第2年就变成了2桃，第3年就变成了5桃。东家求您宽限几日，连这钱跑就是做牛做马。不需要，大家看清楚了，这所谓的契书，表面上写的是年息3分，但在夹层里却用蝇头小砍写着。逾期1日，夹费翻倍，这就是刘德背着主家私自与你们签下的阴阳契。我以为那是主家的规矩。今日这笔账不算在你们头上，该还的人已经被押去县衙了。陈麦5斗的本息，按明面年利3分重新核算。刘德私家的衙费、滚利、抵屋契一概不认。至于这张吸血契，废了。东家。小人给您磕头了，不必跪我。你们欠的是名账，不是命。东家，那我家的呢？我丈夫病时借了2两银子，也滚成了10几两。一张一张来，凡是刘德私签的阴阳契，夹层衙费、滚利、抵屋抵田，一律作废。但明面借粮借银不会凭空抹掉，该核算的核算，该延期的延期，该用公抵的按公价抵。从今日起，林岩庄只认明账，不认黑账。这张。是我儿子卖身抵债的那张。刘德自立卖身条，不合律法，废。大小姐，他们被这些纸压了太久。刘德贪墨的1200两，县衙会算，钱庄500两欠款，已由他私藏银两结清。真藏了那么多？后山4经让赵刚查清，那些粮是从你们口粮和田租里抠出来的。我知道你们不信新东家，刘德这些年披着主家的皮，做尽了压榨你们的事。所以今日契书当场验，黑账当场废。以后林渊庄的账贴在前院公示，谁借粮谁还粮，多少利，什么时候还，所有人都看得见。我李大善活了半辈子，头一次见好东家。那我家的草屋是不是不用被收走了？夹层押费作废，明账重新核算，草屋不会因黑气被收走。这些契书今日不会带回账房锁起来，就在这里，大家看着，一张张清。你来烧第1张。我能烧？能。被黑气压过的人，亲手把它烧了。不必跪，以后林渊庄要的是明账和实干，不是磕头求饶。姓名、借粮借银数、元气年份都记清楚，明日开始逐户核账。刘德的旧规矩到今日为止。你们受过的黑账我会查，你们该担的明账也要担。春耕要开始了，荒着的肥地、被私占的粮库都会重新。要怎么做？我们按规矩来。按规矩来。今日先到这里，各家派1人留下登记，其余人回去安顿老人孩子。李大善，你带几位熟悉田亩的人，午后到前院账房，我要知道每一块地谁在种，谁的契被刘德动过手脚。小人明白。大小姐，清算才刚开始。
黑气烧了，只是第一步。接下来，该把这座庄子真正收回来了。本朝律令，明文禁止放印子钱，禁止逼良为娼。刘德此举不仅背叛主家，更是践踏国法。我楚金哲既然接手凌渊庄，就绝不允许我的庄子里藏着这种见不得光的安撒氏。东家，您把契书烧了，那我们的债旧账一笔勾销。从今日起，所有由刘德私自放出的高利贷全部作废，你们抵押的田地、房屋原样奉还。东家大人，东家大人！旧的规矩破了，现在我们立新的规矩。第一，自今日起，凌渊庄废除一切苛捐杂税，没有柴火钱，没有过路费，更没有节日的孝敬钱。所有田租严格按照朝廷法定的30税1收取，多收1文，你们都可以直接来主院找我。税1真的按朝廷规矩来？第二，庄子不养闲人，刘德倒台，庄子不能一日无主事之人。但我不需要只会阿谀奉承的奴才，我需要懂土地、能干实事的人。北边那块最贫瘠的沙地，去年收成比良田还高出1周。那块地是谁在种？我查过历年收成，北边那块最贫瘠的沙地，去年的收成竟比其他良田高出1成。那块地谁在种？回东家，那沙地是俺在种，俺叫赵铁牛。原来是铁牛，那块沙地真是他种的。赵铁牛，你是怎么让沙地产粮的？回东家，沙地漏水，俺每天多跑2趟河边，挑淤泥回来铺上，淤泥肥又能保水，庄稼就长得好些。怪不得他那块地收成高。好，肯吃苦，懂变通，这才是种地的好手。赵铁牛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凌渊庄的新任农事管事，负责统筹全庄春耕事宜。俺只是个跑土的粗人，连字都不识几个呀！凌渊庄现在最不需要的就是舞文弄墨的虚伪之徒，不识字可以学，但对土地的敬畏和踏实肯干的心性是学不来的。李大善，你年长持重，从今日起负责监督农具发放。王婶，你心细如发，负责库房物资盘点。你们3人组成凌渊庄的管事会，直接对我负责。领命。过去的日子，大家受苦了，但我保证，只要大家踏踏实干活，在凌阳庄就绝不会有人饿肚子。散会。大小姐，您刚才真是太厉害了，那些店主看您的眼神，简直把您当成活菩萨了。这下庄子的人心算是彻底收拢了。人心好收，肚子难填。大小姐，属下刚刚带王婶盘点了库房，情况比我们想象的还要糟。说，刘德虽然留下了500两现银，但粮仓几乎是空的。就算把刘德藏匿的粮食全部加起来，也只够吃上10天。10天的粮仓，那10天后怎么办？属下还查了春耕物资，不仅没有粮种，连耕牛都只剩下2头老弱贫残的黄牛。北边和西边几百亩旱地，地势太高，河水根本引不上去，没有处理，没有水源，这春耕根本无法进行。没有粮中飞速去买，害破整个庄子的资源。没有耕牛，那就不用牛。把赵铁牛给我叫来，另外去镇上把最好的木匠请到庄子里来，不管花多少钱，今晚必须到位。属下这就去。东家，您让俺管春耕，俺万死不辞。可是现在的庄子根本没法下种啊！遇到难题了，说来听听。第一大难关是土太硬，凌渊庄地处北方，熬过一个寒冬，田里的冻土硬得像石头。往年春耕得用最重的直缘大犁，加2头正当壮年的大黄牛并排拉。可刘德那黑心肝的，早把壮牛偷偷卖了换钱。现在只剩2头老黄牛，路都走不稳，哪里拉得动大犁？没有牛翻地，难道用手挖冻土？等挖完，节气早错过了。除了牛，还有什么难题？第二大难关是水。庄子最好的几百亩旱地都在西坡和北坡，地势比运河河道高出3丈有余。没有水，就算把地翻出花来，种子撒下去也是死路一条。
大小姐，这位是方圆百里手艺最好的木匠，镇上的鲁大师，属下连夜去请，他本来不愿来，属下拍了50两银子在桌上，他才肯跑这一趟。这位东家，老朽在镇上打了一辈子木器，雕花大床、水车磨坊，没有老朽做不出的。但老朽有言在先，大半夜把老朽叫到荒郊野外，若只是修补几张破桌椅，这50两银子老朽不赚。这就老说话的，就原路返回。修桌椅自然用不上鲁大师，我请您来是想让您看看这个。若您能把它做出来，不仅这50两归您，事成之后我再付您100两酬金。这是梨，但这原木为何是弯曲的？自古农梨皆是直长圆，长达9尺，坚固无比。你这短了一半，还弯成这样，胡闹！遇到硬土，原木非得折断不可。东家，俺种了半辈子地，也没见过这样的梨啊！这么短，牛怎么拉得住？哼！鲁大师打了一辈子木器，自然知道杠杆的道理。传统直长圆梨长达9尺，牛在前方拉转时，力量平行向前，又微微向上，这就导致一个致命缺陷：牛有一半力气不让它翘出地面。为了压住梨，必须在后面死死压头往上提拔。牛累，人也累，遇到冻土，自然要两头撞牛。那是老祖宗传下来的规制，你这弯曲短木就能解决？当然能，这叫曲圆梨，将长直圆改为短曲圆，受力点就彻底改变。曲圆的弧度刚好能将牛向前的拉力转化为向下压的重力。不仅如此，我在这里加了梨瓶和梨剑。看到这个活动木栓了吗？它连接着梨剑，遇到硬土，只需调节木栓就能精准控制入土深浅，不用农夫死命压，也不用两头撞牛拉，只要转动灵活，一头老牛甚至一个人就足以拉动这把梨，破开冻土。巧夺天工，简直巧夺天工啊！若真造出来，农夫一人一牛，体尺足以抵上去2人2牛的效率，奇才，真是奇才！东家，您说的是真的？咱们那2头老牛也能拉动这玩意儿去翻顿土？自然是真的，但解决翻地只是第一步。你刚才说最大的难题是那几百亩高地没有水。是啊，东家，就算这曲圆梨能翻地，那也是旱地啊，离河面有3丈高，全庄人排队用木桶挑水，一天也挑不满1亩地。谁说水往低处流就不能往高处走？既然人力挑水不够，那我们就借天地的力量，让河水自己飞上3丈高的坡地。这又是什么？高转筒车，主体立于运河水流团结之处，它的动力不需要牛，也不需要人，利用河水自然流动的冲击力，推动底部挡水板，让巨大木轮日夜不休地自行转动。木轮转动时，主筒在最底部沉入河中，灌满河水。当木轮转到最高处，因为主筒倾斜角度改变，水就会自动倒出。这木槽落入高处溪坡和的引水坡的旱地，只要河水不枯，这筒车就不会停。一天抽送的河水足以灌上百亩旱地，区区3丈高崖，有何难跨？老朽有眼无珠，老朽刚才竟敢对东家无礼。东家，你就是俺们梨园庄的活菩萨。行了，收起你们的眼泪。我不信神仙，我只信手里的家伙事。鲁大叔，我给你3天期限，3天之内带着镇上的徒弟给我打出10把屈原梨的实物。图纸你可以拿走，但若敢泄露半句，我保证你以后在方圆百里连一根木头都摸不到。3天，老朽就算3天不合眼，也必定把这曲原梨分毫不差的造出来。铁牛，从明天开始，你带上庄子里所有能动弹的壮劳力，去后山砍最坚硬的巨木和毛竹。10天之内，我要这架高转筒车在运河边立起来。这300两银子你拿去镇上，除了买木料所需的铁钉桐油，剩下的钱全部换成杂粮和肥肉。告诉庄子里所有人，春耕期间只要肯下死力气干活，顿顿管饱。鸡炖肉。这林渊庄的春耕死局，我楚金遮破定了。断了，又断了。老卢，这已经是第8根废料了。师傅，这活没法干，笋头一受力就崩。稍微受点力，木纹直接撕裂。新东家到底是深闺女子，画在纸上好看，真要用木头打出来，根本不可能。嫂子认个错，是他以前的职员大礼吧？认错，连个女娃娃的图纸都做不出来，老脸往哪儿搁？既然知道没脸，就别拿木头撒气。东家，您怎么来了？来看看你们是怎么浪费我买的青钢木的。东家，并非我们不尽心，是您的图纸
违背常理。哦，哪里违背？离剑和离镖相交处，木头不是铁，牛一拉，笋口必崩碎，根本造不出来。拿料来。什么？一节新料，一把凿子，一把锤。太轻，杠杆原理，懂吗？什么杠？直圆大犁，长9尺，牛在前面拉，力是向上的。对，所以人得在后面死死压住篱笆，不然犁头就翘出土了。改成短曲圆，向前的拉力会被这个弧度直接转化为向下的重力，不用人压，牛越拉，犁头扎得越深，这叫几何受力。可是东家，卡口还是会断。会断，是因为你们切错了木纹。顺纹下刀，斜角15度，这叫燕尾斜损，15度，抗剪切力最完美。这下刀的准头，就算干了30年的老师傅，也削不出这么平滑的切口。东家是神仙吧？装起来，快组装！东家这手艺堪比鲁班在世，老朽有眼无珠，竟敢质疑神迹。天亮前，我要看到这把犁下地。这就是东家说的犁，这么短。扛上它，前牛，去北坡。轻，比以前的铁木大犁轻了足足1半。走。这是啥犁？怎么是个弯的？太短了吧？牛能使得上劲儿吗？你们看那牛牙都掉光了，这能拉得动冻土？是。轻，太轻了。提笔，转。冻土真开了，一人一牛，真能破冻土。翻地只是开始，水也该上来了。第一批10把曲泉犁，今晚就会全部下地。翻地只是开始，这几百亩地要长出庄稼，必须有水。我要在这运河边建一座你们从未见过的滔天水车。从今天起，林渊庄不养闲人，实行工分制，干1个时辰计1分，10分换1斤杂粮，20分换半斤肉，现结，绝不拖欠。想吃肉的，拿起家伙，跟每个人心里发烫。干！大小姐，人都齐了。发牌子，念规矩。都竖起耳朵听好，这是东家立下的工分制。第一，去后山砍1棵青冈木原木，计5分。第二，从后山把原木扛到木工作坊，计3分。第三，削桩、编竹筐、搓麻绳，干满1个时辰，计1分。铁牛管事，这分儿有啥用？能当饭吃不？1分等于1文钱。把东西抬上来。不仅能换钱，不想拿钱的可以换粮、换肉。10分换1斤杂粮面，20分
换半斤白条肉。20分就能换半斤肉，俺没听错吧？俺不是在做梦，东家给肉吃。当天干活，当天发木牌，日落收工，拿着牌子来这里结账，绝不拖欠。第5课。师傅，俺今天削了20个齿轮轴，记了12分了，晚上俺能吃上白面馒头了。出息！25分能换肉汤，赶紧把这节短木铺开，东家要的急。这批料是谁削的？回东家，是俺削的，俺一上午削了30个，能记15分呢。不合格，0分。这30个全部重做。凭啥？东家，你可不能赖账啊！俺明明削好了，尺寸都差不多。水车的主轴重达1000斤，拖木凹槽必须严丝合缝，图纸标注深2寸，你为了图快，只凿了1寸半。差这半寸，水车一旦转起来，巨大的离心力就会让主轴脱轨，整座水车都会崩塌。到时候算你的还是算我的？多劳多得，前提是保质保量。为了抢工分偷工减料，毁的是大家吃肉的饭碗。再有下次，直接滚出凌渊庄！结账，报分。东家，俺今天砍木头、扛木头，一共挣了45分。45分，核对无误。怎么换？换1斤肉，剩下的换杂粮面。给他。铁牛，端稳了。好吃，真好吃！俺活了30年，第一次敞开肚皮吃肉。下一个。东家，不行啊，水车太大了。这根主轴如果直接架在拖木上，摩擦力惊人，几千斤压上去，最多半天就会发热起火，把主轴烧断。除非有最上等的纯铜轴，可咱们现在根本没这个钱。买不起铜，那就不用铜。滑动摩擦抗不住，那就改成滚动摩擦。削50个这样的圆球，越圆越好。东家，这是何意？把这些木球填进这个轨道里，让主轴压在这些木球上转动。去后厨把今天熬肥猪肉剩下的猪油底子端1大盆过来，填进去，用猪油涂满，放主轴，试转。1、2、3，起！转了，神了！竟然转得这么滑，没有摩擦，一点焦糊味都没有。东家，您这是什么脑子？核心部件已成，告诉所有人，今晚睡个好觉。明天一早，我要这座高转筒车在运河上立起来。大小姐，这玩意儿太大了，真的能自己转起来吗？东家，底座已经用巨石压死了，主轴太重，稍有不慎砸下来会死人之架。听我号令，第2队拉门锁阻，赵铁牛带人撑住中段。是。起！抬手起！稳住，别松气儿！东家看着咱们呢，对准了，放！东家，底座卡死了，管柱完好无损，没有崩裂。撤掉滑轮，准备入水。东家，敲吗？敲。转了，水车转了！
铁牛，在，东家，带上人去田里看水。活了，这地活了，祖宗显灵，东家显灵了。东家万岁，活菩萨，东家是咱们的活菩萨。土质勉强及格，粘性不够。都起来！我不信神佛，这水是你们一斧一凿砍出来的。收起眼泪，水有了，地也翻了。下一步播种。对，播种！东家，咱们这地这么肥，水又足，全种上粟米和高粱，到了秋天绝对大丰收。种麦子也好，1亩地能多收2斗呢。不，这几百亩良田，一粒粮食都不种。不种粮食，那咱们吃啥？黄豆，粮食只能让人吃饱，但黄豆能让人暴富。可是东家，黄豆煮不烂，吃多了还胀气。镇上连最穷的乞丐都不爱吃这玩意儿啊！是啊，种这么多，卖给谁去？乞丐不吃，是因为他们不懂。只要经过发酵和点卤，这最廉价的黄豆就会变成让城里那些达官贵人、豪门商伙抢破头的液体黄金。温饱只是底线，我要的可不止现在。赵刚，分种。是。赵铁牛，带人按沟笼下豆。李大善，老弱妇孺去分金银花种子。今天之内，我要这几百亩地全都种下去，把黄豆全部种下。水沟两侧套种金银花药材。谁敢私下偷种1粒粟米，立刻滚出凌渊庄！作孽呀！这么好的水地，这要是种上精细的麦子，秋天能收几百升粮食。谁说不是呢？这黄豆贱得连城里的叫花子都不稀罕，东家到底咋想的？横距2尺，株距半尺，黄豆始逛，必须留足通风道。谁敢为了多留种把间距缩短，扣10分。按东家的来。东家，大家伙心里都没底，黄豆真卖不上价啊！您还让套种金银花，这药草长得快，会不会抢了黄豆的养分？铁牛，种地不能只看表面，黄豆的根系里有一种东西叫根瘤，它不仅不会让地力变差，反而能把空气里的养分固定在泥土中，这就叫肥田。至于金银花，它是藤蔓类药材，黄豆秸秆可以给它攀爬，金银花的气味也能驱除惊害黄豆的飞虫，这叫生态套种，1块地赚2份钱。把心放在肚子里，按我的规矩种。秋天，我让你们不仅有饱饭吃，还能穿上新棉衣。都听东家的，按2尺不尺来。满的，全是满的。东家，真丰收了，前所未有的大丰收。东家，您把我们单独叫到这新建的大院子里，还不许外面的汉子们打听，这是要干啥精细活？做能换金子的活。第一，作坊里的活计只有你们30个人知道，出了这道门，谁也不许对自家男人透露半个字。签订保密契约，泄密者逐出庄子，送官查办。第二，只要进作坊上工，所有人必须把指甲剪到底，干活前用特制皂角水洗手3次，头发必须全部包紧，掉1根头发在料里，扣全天工分。第三，作坊女工的工分比外头干苦力的汉子每天多2分。东家，您说啥？我们女人的工钱比男人们还高。你们的活儿需要极度的细心和耐心，这是手艺，手艺就该拿高价。只要干得好，在凌渊庄，
女人一样能挺直腰板养活全家。多谢东家，我们就是拼了这条命，也绝不漏半个字出去。开工。先浸泡，泡透以后再上墨。这黄豆泡开了，竟白得跟玉似的。所有人站稳，别把手伸进墨口。这是豆子磨出来的。上滤布，过滤残渣，布要洗净，手要洗净。料干不干净，决定东西能不能卖出高价。听东家的，一点不能错。大小姐，好香啊！这豆子变成水，竟然这么香。撤火。点卤。老天爷，水变成肉块了！入模，压制。等一炷香，谁都别动。这到底是什么仙丹妙药？尝尝。好吃，太好吃了，比镇上酒楼里的肉羹还滑嫩啊！这是咱们地里的黄豆变出来的。这叫豆腐。豆腐只是开胃菜，那里面发酵的东西，才是我们彻底洗牌整个县城商权的核武器。东家，这黑漆漆的水是什么？香，比俺过年吃的老卤肉还香10倍。我的老天爷，这真是神仙吃的滋味啊！现在俺舌头都要吞下去了。这等绝世美味，竟然是咱们庄子的黄豆做出来的。本朝的盐被官府和几个大盐商死死把控，价格奇高，百姓苦不堪言。寻常豆酱制作粗劣，苦涩难咽，但我们的酱油不仅鲜美无比，而且成本极低。有了水利磨坊和发酵池，我们的产量可以是整个县城所有酱园加起来的10倍。赵刚，属下在。备车，把我们这3天做出的第一批豆腐和10坛酱油装上。明天一早，我们去县城最繁华的长街。这穷山恶水的破局之战，是时候收网了。我要让县城商会的那些豪绅，把吃进去的利润，连本带利的给我吐出来。大小姐，这可是县城最贵的地方，咱们的黄豆吃食，他们能看得上吗？不是他们看不看得上，是他们买不买得起。这位客官，打尖还是住店？2楼雅座还有空位。不吃饭，找你们掌柜谈笔大买卖。这位姑娘面生得很，在下醉仙楼掌柜，不知姑娘有何指教？卖食材，独家秘方，包你醉仙楼日进斗金。我们醉仙楼用的是州府运来的上等羊羔，东海快马送来的鲜鱼，普通乡野小菜。我们这儿可不收。我们这不是乡野小菜，是我们林渊庄秘制的。林渊庄？那不是个连年欠收的穷庄子吗？听说换了个女东家，还种了一地黄豆。姑娘，若是来推销黄豆，那还是请回吧。那等粗鄙之物，上不了醉仙楼席面。你怎么说话的？你不会找方法。
钱掌柜，既然看不上我的食材，那我做一回食客，上你们店里最贵、最好的招牌菜。上菜，水煮白肉1盘，清蒸河鲈1条，盛会2两银子。暴殄天物，开箱。什么味道？好香，好浓郁的鲜香，这绝不是盐巴的味道。尝尝，太好吃了，好吃的俺连舌头都想吞下去。掌柜的，这简直是仙露啊！你这秘制酱汁，老夫出10两银子买你这1小瓶。姑娘，楚东家是在下有眼不识金镶玉，这等神物您说个价，我们醉仙楼全包了。此物名豆腐，入口即化，可做百种菜肴，1块1两银子。此物名酱油，10两银子。楚东家，这价格实在太高了。嫌贵就算了，青杏收箱子，去对面的巨福楼看看。别走，钱胖子，你到底买不买？你不买，老夫可就全要了。买！您带了多少？在下全要了。钱掌柜是聪明人，物以稀为贵，有了豆腐和酱油，醉仙楼的菜价翻上1倍，那些达官贵人也会趋之若鹜。你赚的远远不止这点差价。买，拿银票来。楚东家，您慢走，慢走。钱掌柜，这只是第1批，3日后林园庄会送来100块豆腐，10瓶酱油。准备好银子。东家慢走，在下恭候大驾。大小姐，50两，几斤黄豆做出来的东西，竟然卖了50两，这哪里是种地，这简直是种金子！大小姐神机妙算，有了这等暴利，咱们林阳庄再也不用受穷了。这只是试水，高价走高端路线，是为了打响名气，完成原始资本积累。等名气炸开，才是全面占领平价市场的时候。我说过，做我的手艺人能换金子。保密工坊第1批货，现成大卖，净赚50两。赵铁牛，拿账本来。保密工坊的30名女工，今日结算，不仅工分照发，每人额外赏铜钱100文。多谢东家，多谢东家恩典。这钱是人家凭真本事赚的。这只是个开始，接下来2个月，保密工坊12个时辰连轴转，只要你们把货给我造出来，到了年底，我保证庄子里家家户户都能盖上青砖大瓦房。为了青砖大瓦房，为了东家，拼了！为了青砖大瓦房，拼了！查清楚了吗？醉仙楼这2天抢走了我们大半高端客源，那个特级酱油到底从哪儿来的？回京爷，查清楚了，是城外20里的那个破农庄林园庄供的货。林园庄那个连饭都吃不饱的穷庄子，竟能弄出比老子的高汤还鲜10倍的调料。听说他们的新东家是个年轻女子，姓楚，极其嚣张，直言要在平远县立下新规矩。在平远县，老子就是规矩。第一，通知全县所有粮油铺和商化，谁敢收林园庄的货，就是跟我金万三作对，全面断绝他们的销路。第二，那酱油必须用到盐巴腌制，把供给林园庄附近的粗盐价格给老子翻5倍，老子要断了他的根，等他山穷水尽，逼他把配方双手奉上。
不能收了。赵大哥，怎么回事？这100块豆腐和10坛酱油怎么原样拉回来了？别提了，那个姓钱的胖子反悔了。醉仙楼的钱掌柜不是说全包了吗？不仅是醉仙楼，平远县整条东大街的酒楼全都不收咱们的货。大小姐，商会出手了，整个平远县的商铺门前都贴了金万三的禁令，谁敢买咱们林园庄的1块豆腐，商会就断谁的柴米油盐。金万三，那个垄断了3个县调料生意的大盐商，不仅断销路，属下去盐铺买这几天发酵要用的粗盐，跑了8家盐铺，掌柜的全都统一口径，1斤盐要卖咱们500文，整整翻了5倍。500文，垄断市场，联合封锁，切断原料供应，很经典的商战3宝斧。大小姐，您怎么还笑得出来？这货卖不出去是小，可作坊里的发酵池不能没有盐呐。他想断我的根，那就看看谁先被断根。东家，不好了，东家！慌什么？慢慢说。不马上加盐封缸，这么热的天儿，最多明早几千斤豆子全得长绿毛、发酸发臭，咱们大半个月的心血就全毁了。完了，咱们的钱全投进去了。如果这批货毁了，作坊就得停工，大家又得挨饿了。我楚金杰的字典里没有完了这2个字。货送不进去，是因为我们还没有把门砸烂；盐买不到，是因为我们根本就不需要买他的高价盐。大小姐，门外来个穿绸缎的老爷，自称是县城商会金爷的板士，说有笔大买卖要和您面谈。他还敢派人来，属下这就去劈了他！慢着，两国交战，不斩来使。既然他主动送上门来，我倒要看看金万三能开出什么筹码。王婶，去沏壶最便宜的高灭茶，好茶他不配。这位就是林渊庄的楚东家吧？久仰久仰，在下经商会大管事，今日来是替我家金爷给您指条明路的。有话快说，我的时间很贵。楚东家，痛快人，那在下就直说了，您那2车货今天在县城兜了一圈，没人敢收吧？您作坊里的豆子缺了盐，快发臭了吧？你再说一句试试！怎么还想动手？动了我平原县的商会大门，你们这辈子都别想迈进去一步。你来就是为了看笑话？当然不是，我家金爷心善，见不得你们这些乡下人血本无归。只要楚东家点头，交出豆腐和特级酱油的秘方，再签一份终生不戍足调料行的契约，金爷愿意出50两银子买下你的秘方。50两？我们第一批货就卖了50两，你们这是明抢！小丫头懂什么？第一批货是你们运气好，现在全县封杀，你们的秘方就是一张废纸。楚东家，您是个女流之辈，安分守己种种地不好吗？商路水太深，您把握不住的。回去告诉金万三，他的算盘打得很精，可惜他算错了一件事。算错了什么？他以为掌控了平远县的商会，就掌控了天下。他以为断了我的盐，就能卡住我的脖子。赵刚，送客。你敢拒绝金爷？你们的豆子明天就会烂在缸里，你们整个庄子都会饿死！丢出去！你们等着，金爷不会放过你们！东家，你赶走他，咱们的作坊怎么办啊？没有盐，豆子真的要臭了！谁说没有盐？
东家，您说什么？带路去作坊。再不封缸，这要坏了！这不是半个月前赵刚秘密运回来的货吗？开箱。东家，这是什么石头？这叫岩盐，从西北深山里开采出来的。金万三掌控的是海盐和井盐，但他管不到这跨越千里的商路。可是大小姐，这盐便宜是便宜，但里面全是毒杀和苦乳啊！这种盐连牛马都不吃，怎么能用？牛马不吃，是因为他们不懂化学停醇。王婶，起3口大铁锅清水，倒满清水。青杏，去后院把我之前烧好的木炭和河沙搬过来，铺在竹筐里，做成3层过滤网。赵刚，把这些盐全部砸碎，越碎越好。这真能变成盐吗？别停火，继续搅。过滤。大小姐，这是什么？山上找来的植物提取物，酸碱中和，沉淀。真清了！大火熬煮，蒸发水分，再滤。是。白了，真的白了。尝尝苦不苦？一点都不苦，甚至比县城里最贵的贡盐还要鲜。废料真的变成精盐了。金万三想用500文1斤的高价盐卡死我，那我就让他看看什么叫每斤成本不到3文钱的精致盐。加盐，封缸，发酵。是。大小姐，您真是太厉害了！金万三这次算是踢到铁板了。可是，就算咱们有了盐，他们封锁了县城商铺，咱们做出来的货卖给谁去啊？卖给县城，格局太小了。3个月前，我让你们套种金银花，你以为只是为了防虫吗？平远县地处偏僻。但往北300里，就是大魏朝最繁华的漕运枢纽云州府。金银花是云州府最大的药材商行急需的高档货。我不仅用金银花换来了这些矿盐，更是拿到了直通云州府的商路路引。金万三封锁了平远县，很好，那我就绕过他，直接把货倾销到云州府。等我在云州府站稳脚跟，积累了绝对的资本，我要回过头来和他打一场最残酷的价格战。我要让金万三的商会连平远县的骨头渣都吃不上一口。算算日子，林岩庄作坊里的那批豆子，应该已经臭齿熏天了吧？金爷神机妙算，平远县连1粒盐都没卖给他们。那姓楚的丫头现在肯定正急得掉眼泪呢，不出3天，她就得乖乖捧着秘方来求您。求我？晚了！到时候不仅秘方是我的，连他那林岩庄的几千亩地，老子也要一口吞下。
金爷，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！慌什么？天塌了不成？云州府的沈氏商行，沈大掌柜亲自带了50辆重型马车，直接开进了林园庄。你说什么？有点棒，快先到院里。哇，好品相，花体饱满，药香浓郁，没有一丝杂质。楚东家，您这批金银花解了我们沈氏在州府的燃眉之急啊！沈大掌柜满意就好。2000斤金银花，按市价1000两白银。1000两，1分不少。楚东家不仅种地是一把好手，这眼光更是毒辣，能算准州府金秋缺这味去火的药材。沈某佩服。金银花只是敲门砖。沈大掌柜，我还有一笔更大的买卖，不知道你吃不吃得下？哦，楚东家还有什么宝贝？尝尝。这等极致的鲜香，这等丝滑的口感，这竟然是用最下贱的黄豆做出来的。特级酱油，白玉豆腐。平远县商会有眼无珠，全城封杀我，我只能找识货的人了。楚东家，这1000两算我沈某买药材的钱，另外我再出5000两白银作为定金。林渊庄以后产出的所有酱油和豆腐，云州府的市场，我沈氏商行全包了。利润我们55分成。定金我收下，云州府的高端市场归你。但在平远县，我不仅要卖，我还要让这里原来的所有调味商铺寸草不生。前车走，后面的跟上。楚东家，云州府等您的货。这缸搬过去，豆子继续洗。东家，咱们现在有钱了，可是订单太多了。沈掌柜要的货，咱们作坊里那30个女工，就算把手磨断了，1个月也磨不出那么多豆浆啊！这边再加豆，磨慢了。手工石磨一天就那点量，订单压下来，咱们怕是交不上啊。人手不够，谁说我要用人去磨豆子？这什么时候盖起来的？手工磨豆子，一天最多10斤，成本极高。下令到这边，到这边，这排走吧！我的亲娘嘞！这么快，这得省多少人工啊！水利连轴，一轮带石磨，东家这图纸简直是夺天地造化呀！这就是机械的力量。传我的令：第一，高档特级酱油全部装车运往云州府，走高端暴利路线。第二，所有女工12个时辰3班倒，利用水利磨坊给我疯狂爆产能，制作最普通的酱油和豆腐。明天一早，我要让林渊庄的货铺满平远县的每一个集市摊位。金万三不是不让酒楼收我们的货吗？那我们就直接卖给全县的老百姓，价格只要金万三商会同类调物品的1半。是，大小姐，杀他个人仰马翻！金爷，楚大
大事儿了！好什么？你快去街上看看吧，那林元庄疯了！林元庄直营，排队往前走，给我留2瓶。这怎么可能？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！林元庄秘制豆干豆腐乳，普通酱油，比商会的盐巴便宜1半，味道好出10倍，不鲜不要钱。酱油只要12文1瓶，金爷商会里最差的豆酱都要30文呢，才12文，快点排上！太好吃了，又便宜又下饭。排好队，一个一个来。再来1瓶，林元庄都快没了。疯了，他一定是疯了，这么卖，他得亏死。他这是在赔本赚吆喝。金爷，不对劲儿啊！小人刚刚派人去查了，听说他们搭上了云州府沈氏的线，高档货在州府卖到了天价。他们不仅没亏，这普通货他们是用水车磨出来的，根本不要人工钱啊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木头怎么可能磨得动豆子？明天再来排，这林元庄真厚道。73000，这联盟散了。这回是真完了。完了，全完了。这边放，我刚传回来了。东家，平远县的普通货卖空了，好些百姓还追着问明天有没有。酒楼老板们跟金万三翻脸了，商会的铺子没人进了。大小姐，咱们不但没亏，还把平远县的口子撕开了。别飘，平远县只是开始，云州府的货不能断，普通货也不能断。大掌柜，几家豪门都派人来问了，说只要货真，价钱好谈。告诉他们，林元庄的货限量，先到先得。高端货走云州府，普通货走集市，账目分开，成本分开，不能乱。东家，云州府的车队又到了。青杏姑娘，这是云州府回来的货单，你收好。青杏，你和赵刚是不是看上眼了？小姐，你就别拿我打趣了。日子总算越过越好了。